各位快看啊，这个船啊被这个桥墩给卡住了啊。这个应该是那个运洗沙子的这个船啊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被这个桥墩卡住了。幸好的是这个桥没事哦。这么大的船直接被2个桥墩卡住了，现在也不知道怎么救援了啊。你看，另外一艘船，也许是去救援还是也被卡住了啊。幸好的是这个桥墩没事啊。